时间过得真快啊！还记得前一阵儿还忙着外出去踏青赏花呢，一转眼就是很热了。今天已经到了夏季的第2个节气小满了。小满呢是24节气当中的第8个节气。小满其实一直在大家看来是一个很有中国哲学意味的一个节气。中国古人认为呢，这个世界上从来就没有什么所谓永恒的完美，为人处事也不需要刻意的去追求一些完美和圆满。老人们经常会说，人要懂得知足，月满则亏，水满则溢。因此呢，小满也是一种很好的状态。没关注的朋友呢，欢迎您点击关注，关注以后呢，就能每天更方便的看到我们的节目更新了，欢迎您。在大自然当中呢，小满是非常美的一段时间。北宋大家欧阳修就写过一首小诗来描写小满节气的美，我们来读一读这首诗，叫《五绝小满》，写的是夜莺啼绿柳，皓月醒长空。最爱陇头麦，迎风笑落红。诗呢虽然不长，可是特别优美，可以说每一句都是一幅初夏的唯美画面了。夜莺啼绿柳，皓月醒长空。田野的麦子一片碧绿，随风摇摆着，到处都是生机勃勃的。这是夏天的那种热情的、热气腾腾的、旺盛的生命力。大家如果拍到好看的照片呢，如果要发朋友圈，也可以用其中的句子的，很传神也很美。从天文方面来看呢，小满节气的时候斗指甲，太阳到达黄经60度，一般在每年公历的5月20号至22号之间交节。小满节气之后呢，天气将逐渐由温暖变得越来越燥热了，炎炎的夏天已经登场。如果碰到特别高温炎热的天气呢，朋友们外出的时候一定要注意防暑降温。刚才咱们说小满这个节气的名字有中国人中庸之道的那种哲学意味。其实呢，小满这个名称也很准确地描述了小满节气前后的一些自然现象。首先就是降水。小满节气期间呢，一般南方的暴雨开始增加了，所以江河里面的水呢也开始多起来了。谚语就有这样一句说，小满小满，江河渐满。所以您看，小满体现着雨水丰盈，雨水小满江河了。其次呢，小满这个名称还体现了农作物的那种状态。在北方地区呢，小满期间小麦开始灌浆了，这个满字是指小麦的饱满程度。月令72候集解里也这样诠释小满说，4月中小满者，物至于此，小得盈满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小满3候，分别是1候苦菜秀。小满开始那一种多年生的菊科的苦菜长得很好了。2候迷草死。迷草按照东汉郑玄的解释呢，是一种类似荠菜或者葶苈之类的草，它们的枝叶呢很细很细，到夏天经不住太猛烈的高温，就开始枯萎了。3候秋麦至。所谓的秋麦至呢，是说小满节气末，对于麦子来说呢，却已经属于麦子的秋天了。很多地方麦子过不多久就可以收获了。大自然就是如此神奇，在斗转星移、日复一日里呢，一些植物正在蓬勃的生长，一些植物呢开始成熟了，而另外一些植物开始逐渐的枯萎老去。枯荣有度，这是自然时律，也让我们感受到大自然的神奇。小满这段时间呢，一些水果大量上市了，比如像杨梅啊，酸甜多汁，特别好吃，还有荔枝啊、枇杷呀也多起来了。这些应季水果又新鲜又好吃，是大自然夏天的馈赠，也是我们夏天的一份享受。接下来我们来简单的聊聊小满养生。小满养生的重点呢，需要防热防湿。进入小满以后呢，气温升得非常快，很多朋友特别是年轻人、小孩子喜欢吃一些雪糕，还有喝一些冷饮来消暑，但是呢，这样很容易引起肠胃的不舒服，甚至引起肚子痛等等。所以呢，在饮食方面我们需要注意少吃一些生冷的食物，还有就是不要把空调温度开得太低，或者直接对着电风扇和空调去吹。中医认为呢，暑多邪湿，也就是说暑热之气呢最容易裹挟着邪湿一起侵犯我们的人体。过度的贪凉呢，可能会引发一些邪湿入侵我们的身体，导致像一些风湿病啊，或者说是感冒啊、头痛、身重等等。还有小满期间，如果到户外运动或者外出去散步的话呢，可以避开中午
太阳最烈、气温最高的那段时间，以避免中暑。小满节气还有很多谚语，有些是关于饮食养生的，有些是关于天气预测的。总之呢，都是一些古人的经验的总结了。我们来看看这2句。比如有很多地方就会说小满吃3苦，夏季不受苦。那么这3苦指的是什么呢？这3苦各地认为的不完全一样。一般呢，人们认为是苦瓜、苦菊和莴笋，其实呢也不仅仅只是这几样。夏天吃点苦呢，可以泛指一些苦味的蔬菜。除了这几种，还有像类似蒲公英啊、板蓝根啊、莲子啊等等，也都有一定的清凉解暑的这样的效果，可以拿来做菜吃。不过呢，还是要结合自己的身体情况来看的。如果自身的身体是很寒凉的话呢，就不太适合经常吃了。刚才咱们说吃，其实呢还有一些谚语，通过小满节气这天的天气情况、阴晴来预测后面的整个夏季的天气。比如这句说小满无雨，下半年旱透顶；小满多雨，下半年水漫田。您听过吗？意思是说，如果小满这天没有下雨，那么下半年大概率会干旱，雨水少。如果小满这天多雨呢，那么下半年可能会出现多雨的天气，甚至有些地方可能还会发生洪涝灾害。具体准不准呢？大家都可以来观察观察，来验证验证。您的家乡还有什么关于小满的谚语呢？也欢迎跟大家来分享。小满呢，其实还是一个充满诗意的节气。节目最后，我们来品读几首小满诗词，一起来感受夏天的这种热烈和美好。夏天的时候呢，梅子渐渐地开始成熟了，到处都是一派夏季风光。一首元代的小诗叫《小满》，和您一起来分享。作者是袁怀。子规声里雨如烟，润逼红绡透客毡。映水黄梅多半老，邻家残暑麦秋天。这首诗太传神了。小满期间呢，子规鸟不停地啼叫着，烟雨如梦似幻。小满时节，在丰沛雨水当中呢，迎来了梅子的初熟，慢慢的变成了黄梅。在雨水滋润之下呢，梅子长得很快，诱人极了。而邻居家的蚕宝宝呢，也已经长大了，大家都在等待着不远的秋收。这样的夏天是充满希望的，是多彩的。咱们再来看另一首《初夏游张园》，来自宋代的戴复古。乳鸦池塘水浅深，熟梅天气半阴晴。东园载酒西园醉，摘尽枇杷一树金。小鸭子在池塘里玩得好开心，一会儿游到了深水区，一会儿又游到了浅水区。梅子都熟了，但是天气就是忽晴忽阴的。找几个好朋友来，一边游着园子，一边喝点小酒，不知不觉就有点醉意了。园子里的枇杷呢，挂满了金黄色的果子，这可是好东西啊，可以帮人解酒的。这首诗描绘的是一幅江南初夏的美好画面，池塘、小鸭子、黄梅、枇杷、美酒，还有好朋友，这样的夏天太惬意了。最后我们来看一首《四月》。我爱江南小满天，时余初上带冰鲜。一声带胜残眠后，插遍新秧满绿田。这首诗的作者是谁呢？是明朝的文鹏。说文鹏呢，可能很多人觉得很陌生，可是他的爸爸大部分人都知道的。他的父亲叫文征明，是江南4大才子之一，奇琴书画那是样样精通。他的儿子文鹏呢，也很会写文章。我爱江南小满天，时余初上带冰鲜。文鹏笔下的小满是活色生香的，充满烟火气的，仿佛带着我们走到了江南的某个酒楼，一盘新鲜的鱼端上来呢，香气扑鼻啊。一声带胜残眠后，插遍新秧满绿田。这句是景色之美。带胜鸟在桑树枝头鸣叫着，春蚕呢在吐丝结茧了。小满以后呢，江南太阳明艳，碧水依依，农民们开始在稻田里插秧了，满眼望去绿油油的，到处是美好的夏日风光。这首诗里的小满节气是非常有生机的，有吃有喝，满目苍翠，赏心悦目，这或许也是人们所向往的生活吧。好了，今天关于小满节气就和你聊到这儿了，祝您夏日安享清凉，人生得小满。
我是宁熙，我们下期再见。